二。Yeah, you OAC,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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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 OAC. Yeah, you OAC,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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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 OAC. 啊，咁你系咪想死？哦，傻瓜，真系傻瓜。Yeah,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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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 OAC.Yeah, you OAC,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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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 OAC. 你总是能看到我身影，身影。Yeah, you OAC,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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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 OAC. 顺，顺。落，大家晚安。Yeah, you OAC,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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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 OAC. Yeah, you OAC. 晚安大家。Yeah, you OAC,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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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 OAC. 整理 G C A B 色。嗨，我是好嗨。哦，晚安，大家晚安，声音晚安，鱼晚安，太阳星晚安，晚安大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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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夜雨 O S C 夜夜夜，顺顺顺 ，She wanna smoke， 可可，大家晚安，小伙伴们晚安，哎，你知道 O S C， 应该我觉得。我直播间应该很少人知道 OAC， OAC 出新歌，我刚跟我朋友去吃，我刚跟我朋友去吃美墨，跟黄石，我跟小帕去吃那个美墨，你知道为什么我会想去吃吗？我跟你们说，我真的超喜欢吃美墨，是因为它的美式豆泥真的超级无敌好吃，超级无敌好吃，它的美式真的超级无敌好吃，推荐给大家。然后。那个今天 OAC 出新歌了，叫 Yeah You OAC。哦，我真的是昨天我去录音，然后录音的人是帮 Yeah You OAC 混音的，就是露露。然后我昨天去露露那里录音，然后呢，他就在播那个 Yeah You OAC， 然后我就一直被洗脑，然后今天这首歌终于发了，然后我就可以一直开始播，所以我要洗脑大家。傻瓜 他歌词写超帅耶，他的 verse 看到我身影顺顺下去是虚无顺Hello 大家，落，声音晚安，晚安波斯，今天晚安，早安晚安，直播组晚安，晚安。要去。晚安大家，大家声音过得如何呢？虽然也才两天没有见，因为两天前呢，我才在直播。两天前就是好嗨，对，这首歌超嗨，我今天真的一直在听这首歌 ，Yeah You OAC Yeah You OAC， 但他的主歌的歌词写超帅。看到我叫一声哥，一个比一个优秀，堕落，最后。
啊，洗脑大家。Yeah you OAC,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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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 OAC, 顺顺顺诶。的能力，阿们要 G C 那个 A B。我现在脑袋都是这首歌，顺顺顺顺顺顺，做人，我要讲，祝大家顺，就是嘻哈圈很常讲顺。就是有一种，例如说你要跟你朋友说再见，然后你要祝他最近祝他一切顺利，你就说说就是例如说他要准备上台了，然后你就跟他说顺顺顺，就是祝他一切顺利的意思。就是嘻哈圈人很容易，就是他们很喜欢用顺这个字。对，所以如果有一天你的朋友就是要去做一件什么上台报告，然后他说哦我还要紧张我好紧张，然后呢你就跟他说哦顺顺顺这样。就跟他说祝顺这样，就是这样用的。顺顺，有一首歌叫《顺》，最后一首有一个人就把这写成一首歌，这首歌叫《顺》。找一下，顺。顺顺顺，对对，就是这样用。这首歌叫《顺》，找一下、哦。谢谢鱼告白气球，呜！等一下唱告白气球，但我要先给你们听《顺》这首歌。找一下，哎，那首歌不见了，算了。做啥事都顺，顺顺，做啥事都顺，就是顺这个词，就是一个很常用、很常用的歌，很常用的一个词，就是祝顺这样。祝顺。然后接下来送你们一首歌叫《懂》，这也是 OAC 的。对，我最近在听 OAC 的歌，笑死。OAC 就是大家觉得大家都在说嘻哈大嘻哈时代第二季没有进很可惜，就是雾飞跟 OAC， 然后还有高浩哲这样。然后 OAC 他是在台湾的嘻哈圈是那种 Young OG， 就是很资深，然后大家都要叫他一声哥的那种，就是他是被大家很多人尊敬的对象这样。然后跟大家今天就是播刚刚那首 Yeah You OAC， 就是也是 OAC 的歌。然后接下来这首歌叫懂，就是懂事的懂，然后这是 OAC 的，然后他是 feat TZ 就是没关系，大家听就知道。这首歌很好听，我超喜欢这首歌，就是那种很内心化的歌，就是大家听这首歌可以看一下他的歌词，旋律饶舌，大家应该会喜欢。Yeah you always see。 这首歌叫懂。他说2022年下半年我们 OTA 将会持续为大家带来更多音乐作品，这次的单曲懂是一首我和 TZ 想对兄弟们说的内心话，在这边献给我所有的兄弟，也献给你们这些对兄弟重情义的好好朋友们，送给大家《懂》这首歌，大家可以去感受一下他的情绪。那我先走。都叫我 hold on hold on， 别继续冲动 oh so long， 距离才原来是我的路，希望你也可以明白，看我的精彩，一路一直追，身边没人陪，无所谓 I don't need no friend， 你是我的谁，不在乎 You can feel my mood， 我走不同的路，保持我的酷，
天天的想法就让你摔得更重，人在两头的人都想要一步登天的、oh, Me and my whole gang will come from the bottom. Remember where I come from. You're now in 在我心中，很大气的一首歌。我就觉得我很喜欢这种嘻哈圈的那种大哥级人物，就是写的歌，就是他们的歌里面都会掺杂的一种，因为他们就是可能是对于这个社会有很多很深的理解，可能黑白都有，两边都有做过，所以就是他们真的是看尽了所有人间的事情。世间的一些疾苦或是一些现实，所以他们感觉就是那种社会经历很老练老成，然后他们写的歌听起来都会很大气，器具的气，就是很大气的感觉。就很有气量，很有度量的那种感觉，就是感觉他们就是那种发生什么事都会觉得啊没事就没关系，就是那种沉稳感、沉稳稳重感。就喜欢听他们这种歌，然后听他们这种歌，然后看他们歌词，就会觉得哦，就是其实有时候在乎的事情其实根本就没什么，就是顺，让它顺顺过去就好。那我先走。这歌大家懂，送给大家 OAC 的 Hold on 别继续。他们算是台湾街头嘻哈的，真的是很 OG 的人。还有 Tizzy 的 OAC 的。今天是街头嘻哈全集。等一下，那我再跟大家推荐一首我真的是超喜欢的歌，但这是 Tizzy 的歌，它叫 Legend。然后这首歌呢，这首歌歌词也是写很好，我真的是从以前就超喜欢这首，分享给大家。Legend. Until you make it too easy. I know how to find a shit 我曾走过，因为你不应该去设定谁的错。Legend never dies. 世界不那么坏，不代表我懦弱。I've been runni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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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让人罪过。So I got hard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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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啥都没保留。She never know how I feel.我当作是上帝给我的机会 I just go another way 东西我就为了想得到我的兄弟每个都我能依靠父母讨厌我 It's some bad shit Bullshit 尝试我的底线当你下次和我碰到面 So hold on下次推荐大家这首 Legend TZ 的活得像个英雄让家人证明其实你很优秀 I'm good 看我这个人成就。我觉得烫头发之后头发真的是变很顺，很开心耶，哎呀开心。Yeah, when the shit going on I don't know how to find 那些我曾走过你们眼里不应该去设定谁的错 Legend never died That's how I'm living though 世界不那么坏不代表我懦弱 I've been running, running, running 不让人罪过 So I got harder, harder, harder 啥都没保留 That's how I never feel She never let me feel She never know how I feel 我喜欢那个他副歌，他的副歌是再不会是，我喜欢他副歌的歌词，顺，
头发也顺，做啥事都顺。他副歌是的歌词是。I know how to find 那些我曾走过，你们眼里不应该去设定谁的错。超赞这句，试着不那么坏，不代表我懦弱。I've been running, running, running， 不让人走过。好的，好的，好的，啥都没保留。哦，我真的太喜欢，超喜欢这首歌。这首歌就是我心情，我就觉得人生很卡的时候，我就会去听。Legend 这首歌就会觉得视野变得宽阔，就是觉得有些小事不用太在意。推荐给大家这首 TZ 的 Legend， 还有刚 OAC 那首懂我也推荐给大家，再播一次。这两首歌就是 Legend 跟懂，这两首歌就是你如果在你觉得人生很卡，你在为了一点小事和苦恼的时候，你去听这两首歌，你就觉得哦。人生变得很宽阔，就觉得其实这件事就没什么，就把自己当成一个大哥，豁然开朗，就是稳重，懂这首歌送大家。我话都不用多，他们就搞懂。达不到你的要求，那我先走。话都不用多，他们就够懂。达不到你的要求，那我先走。每个人都叫我 hold on hold on， 别继续冲动，我错了太轻视，不畏惧离开，因为那是我的路。希望你也可以明白。一路一直追，身边没人陪，无所谓。I don't need no friend， 你是我的谁，不在乎。不麻木，保持我的酷。一步登天的想法，就让你摔跟头。推荐这两首给大家，送你们，送你们这两首哦。希望你们可以常去听这些歌。就是没有啦，就是推荐给我，推荐给你们我喜欢的歌。如果我平常不是会推荐很多歌吗？所以你们是真的会去听那些歌哦，是吗？ Yeah Yeah Ladies， 哒哒哒哒，Sorry babe， 昨天我睡着了，一天都在洗澡，或者说一直在工作当中，刚刚我没有看到，我都是下午五点起床，八点就说晚安，说你讨厌渣男人 ，But I'm a gentleman， 优雅带点礼貌。My name is Jackman。你在干嘛呢？那真的不是吃饭 ，Girl 你在干嘛呢 ？I be your paparazzi，Lady Gaga。你直接来我家吧，都和你说了，从来都不是故意，故意的只有喜欢你。有没有正经的东西？但那些说正经的也没拥有你。So let me play this for you. Like oh yeah， 把双手捋的捋，我不会走耶。这外面的太阳还不够烈，就别出门了。我来找你，别再纠结纠结。Say what I mean for sure， 随时说给你听。You know， 有 H 和 J 中间的字母会打我。昨天我睡着了。一天都在洗澡，一直在工作当中，刚刚我没有看到，我的是下午五点起床，八点就说晚安，说你讨厌渣男人 ，But I'm a gentleman， 优雅带点礼貌。他说我是那种巴西，巴西，那种没有的巴西，说我每天都在 party party。可我不是那种巴西，巴西，你前男友那样的巴西，巴西，差距，差距，就请你让我靠近，靠近。虽然是不一定，但你给了我自信。
女性，来玩 ping pong， 你在我的心房 ，so in love and very much。昨天我睡着了，一天都该洗澡，一直在工作当中，刚刚我没有看到，我都是下午五点起床。送给大家，他那个爱心组合技超厉害，我看一下他到底是怎么做的。他有一个笔超多爱心，超厉害，看看，然后什么这样。他比超多，我傻眼，而且他真的超帅的。那我们什么情歌串烧，好，这首歌唱太多次了，换一首。有什么情歌？我的 Game Boy 上有六个按键，区别于你的 ARB plans， 被拉低，他嫌我屁股露了一半。我的 Giant Dance Pick 早唱，我不能再久了，因为太容易就醉。接到朋友晃晃，说要飞到 LA， 喜欢你带着 Vivian， 那么 Double C kind of C。这首歌真的太好听了，换一首。Cause I want you， 都市问题。我上了 cover 这首歌，但我找不到他的版本。So sad。来了，送给大家这首《都市问题》，Capper。麦克风哎。你这算是太多欲望了，闪烁的灯塔，它封存的爱不因你而死，消失都不开。下雨天没人能撑得伞，也没人能依赖。I'm a single girl， 像被无数道蜡笔涂抹的心情画纸。他的一举一动温柔语气像电影的台词，抛开那些虚情假意，扔掉无聊的猜测，你该学会不顾一切成为我亲密爱人。闪光的 baby I don't care， 那些世俗的眼神 I don't care。当你真的放肆 baby I right here， 当你想要放肆 ok I right here say。这城市太多欲望和闪烁的灯牌，它封存的爱不因你而死，消失都不看。下雨天没人能撑把伞，也没肩膀依赖。I'm a city girl， you know the city light， what can I say like， you know the city light。你就被埋没在窗台，等我你浪漫旁白，我来抚平你受的伤害。你的美不知化妆台，那些流言蜚语太苍白，我是沙发等你坐上来。我给你爱是快门，做我亲密爱人，我抓紧我的领带。别那些坏人，别跟他们开门 ，Your body's not a tie。紧紧依赖，把你感情就遗失在我的口袋。
成了太多的无奈，他就像浇不熄的爱，就像逃不来的炸弹，就像被掐住的脉。好想在他家里也在下雨，熄灭太欲望，妈妈熄灭太欲望，妈妈熄灭太欲望。You know the city light, what can I say light, what can I say light?Don't be freezing, baby, don't be freezing, yeah. 也许时间会磨平这一切 ，But baby, you're not waking, baby, you're not waking, yeah. 送给大家这首《都市传奇》，我不知道大家 会喜欢这首歌，它就是 Capper 的 rap 的风格，就是比较 mumble， 就是比较模糊的那种，就是这城市太多哦，就像他有一段他是。Yeah, 为你按下快门，做我亲密爱人吧，抓紧我的领带。还是 Yeah, 为你按下快门，做我亲密爱人吧，抓紧我的领带。别理那些坏门坏人，别给他们开门。Your body's not a toy, 尽心依赖，把你感情就遗失在我的口袋。就是比较模糊，就是他的咬字会比较模糊，然后就会有一种他的那个氛围，然后他那个氛围就是会让人觉得好喜欢的那种氛围。就是会让人觉得很有那个 feel， 就那种，他也可以，他可以唱的是那种慢歌也可以，然后就是有攻击性那种歌也可以，像那个他的风格就是那种会故意 mumble 那种 mumble rap。要说到 mumble rap 的始祖，就要讲到周杰伦。周杰伦不是咬字都是很模糊很模糊嘛？他其实就是一种风格。然后 Capper 这个饶舌歌手，他就是在玩那种 mumble 的风格，算是比较新国外的东西。然后他刚好 Capper 就是把 mumble rap 这个风格做的在华语圈算是数一数二的好，所以他就很红。rap 的 flow 感，就是他的 flow 可能也不会特别就哦特别有技巧或什么，但他就是念得很模糊，就是这城市太多欲望和闪烁的灯牌，他封存的爱不一夜二十四小时都不开，下雨天没人能撑把伞，也没肩膀依赖。像被无数道蜡笔涂满的星星白纸，他的一举一动温柔语气像电影的台词，抛开那些虚情假意扔掉无聊的台本，你该学会不顾一切成为我亲密爱人。就是很模糊，你有时候没有歌词你真的会听不懂他在唱什么，但他就是一种很厉害的风格。那再给大家谢谢卤肉饭掌鼓励，再给大家唱一下下一首歌，也是 Capper 的。我觉得这张迷你专辑里面的歌都很好听。下一首，这首歌叫《因为》。我喜欢的猫。醉了就是枯萎，有希望不美，我醉了就是枯萎，我怎么变得千杯不醉，我想我真的会宿醉，赶快去画个烛泪，为花一把宿醉，我把我死的水晶出轨，这大调太可累，他说你最近总写新歌，不过口感有点苦涩，天就像他忽冷忽热，昨晚又是早晨才回来的，他睡在哪没人来过。 I waiting for you, wait for you, 可下来忘去，可下来忘去，谁都是没错错，是他的温柔是为了偷偷把爱给走手，是见不到的回眸，是很短暂的停留，是抓不住的从指间流出，是我心扉这一爱得如此彻底，你却说不知觉，到底是你不懂，还是无人跟我，
我相信那个感觉太轻的淋雨深处在乌云中，可是他们听到我在妥协的信号，最后有没有人感动？ Come on stay, I can go, just be ready, boy boy, 怎么就消不灭的愁？最后没人看中，最后没人赞同，我在妥协的信号，最后有没有人感动？Cause I want to. Cause I want. 想问你做几份，想带你去见贝克，想把你当成客在。为你做着份，想把你去做客，装进口袋，想把你装进口袋。谢谢掌声鼓励。再给大家听听一首他比较快乐的歌好了，可是我其实之前就有唱过。这次再播给大家听，这首也是 cover， 就是你从这首歌你可以看出他真的很 mumble， 就是那种念很含糊含糊，可是你就会觉得哦超帅那种感觉。这首歌叫《无人区玫瑰》，这首歌蛮红的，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看留言就很多整理，就说这个 mumble 推。I put it on my game， 我的 Game Boy 想要留个按键，区别于你的 ARV Prince， 被拉低的像我屁股露了一半。我的教练看电视屁股照常，有一些苦涩的人生都需要表扬，就为了我的爱情燃烧了脂肪。我们历史都没了，带他做一小场，我不能再久了，因为太容易就醉，最大朋友和我说 Fred LA， 喜欢带着 VV 和我到 C and C。So many girls like me， 我也可以变得 so sexy， 装色的柠檬泡橘子汽水，只爱我一个 Love Peace Boy， 嘴巴甜是因为含了巧克力，我爱你甚至胜过我爱的 R&B， 只有我一个 kiss 在我 face， 怎么世界变得这么安静，怎么世界变得这么安静，好像什么动作都会显得生硬，好像没了你我就没了呼吸，好像没了你我就闭着双眼。 So many girls like me， So many girls like me， 陪你相遇同分聚集，颠覆一切引力。 So many girls like me， So many girls like me， 你和的旋律代替言语，填满未来轨迹。无人区玫瑰，给你的爱不需浪费。Love me， 别对症对对，下面别换掉去说。少年给我的支配，可就飞了那又飞了心跳速度。意犹未尽的回忆，就找个木木。My girl， 你的快乐我来陪，你的伤心我来陪。当你从海面起飞，我就等你的 message。和你的相遇，像奇妙的情绪。在慢慢上浮，这就是你与我的甜蜜。不断靠过来，旋转在阳台，在我耳边的风轻拂是你的气息。So many girls like me， So many girls like me， 陪你相遇，同分聚集，颠覆地球引力。So many girls like me。So many girls like me， 你和的旋律代替言语，填满未来轨迹。你鼻尖画出的一抹骄阳，我想要牵着你一起逃亡。Baby it's always be all gone。 So many girls like me， 总有天会在海边买套房，
你知道你会跟你走进教堂。Your things always be all gone. This shit. So many girls like me, so many girls like you. 可你只陪我去环游，拥有你的独家温柔。海浪亲吻港口，想亲吻在你额头。答应我别走，在天亮之后。推推推推推推推，推荐这首《无人区玫瑰》。谢谢佩嘉今天的相守之心。我的 Game Boy 上有六个按键，区别于你的 ERB Pen 是被拉低的，落了一半我。我在家里看电视，配个澡堂。我应该改成文心一这样。我在家里看电视 ，pick 文心一，文心一。我在家里看电视 ，pick 文心一。超难听，我觉得他那个声韵超难听，应该换一个声音。刘晓庆还蛮顺。我在家里看电视 ，pick 刘晓庆。让我一些苦涩的人生都需要表扬。还有什么损？没有损的。林杰信也不损。我在家里看电视 ，pick 林杰信，超不损。嘟嘟嘟嘟嘟。好，唱完这些歌之后呢，大家不知道对 K-pop 有没有了解？我真的最近超级无敌喜欢 K-pop， 因为我觉得 K-pop 的歌就很有那个 vibe。等我回家，等我回家，等我回家。Yeah you O A C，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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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 O A C， yeah you O A C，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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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 O A C。哇 ，Siri 耶，哼。在哪里记载第一个他花醉睡在哪里点买第一句子语拆我在这里见怪更怪见过天顶里面人家的海更想去看海穿过人家的爱更想找爱你哭起来我笑起来都为了爱爱爱有一天分开此海找不到爱花不开树不开但是很爽快爱还是会期待还是觉得孤单太失败、oh, 我爱故我在但是情歌特辑幸福的人肯不肯躲起来存在寂寞的人能不能站起来我在这里陪你无奈看过相处里面人家等待感情更等待穿过人家的爱更想找爱你喊出来我静下来都为了爱爱爱有一天翻开此海找不到爱花不开树不白还是更畅快爱还是会期待还是觉得孤单太失败、oh, 我爱独我在会不知每天买你的深爱买不起买起
平台，你们起来，我想起来，可以爱，会不会整个时代只有一个告白，追不爱我不存在，不明不白，不分好歹，都为了爱，爱，爱，有一天分开，此海找不到爱。说不白，还是更畅快爱，还是会期待，还是觉得孤单才失败。哦、oh, ，我爱故我在。我在。好爽，好爽的歌。嗨，郑源，谢谢雨楠的掌声鼓励哦哦，所以你们真的会去听我分享歌哦，那很好哎。Yeah you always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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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 现在都分享的也会，太开心了吧，太帅，完全很帅。像被无数的蜡笔涂抹的星星白纸，他的一举一动温柔语气像电影的台词，抛开那些虚情假意扔掉无聊的台本，你该学会不顾一切成为我亲密爱人。你是我的山，我的 baby， I don't care， 一丝丝速的列车， I don't care say。结束前可以再唱一次那首歌。接下来唱什么歌呢？对好了，我不想肚子饿，不想肚子饿。找一下那个。突然就不想肚子饿，大家会饿吗？肚子，大家会饿吗？好久没听到不想肚子饿了。累，抱抱抱抱。是令我的 club 不想肚子饿，写着我的歌来点我的课，那一天来见我买的还有色，夜晚满空全然没有你的份，世界免费怎么可能没有感觉，配上我音乐你会 repeat 好几万遍，每夜脸上每夜世界免费即刻下一页，再来一点，再让我多赚一点，让我的未来再更加的鲜明，要做的是现在一念之间，挣扎的生活的真实的场景像拍部电影，该如何游走三维度空间，他们笑我会太过疯癫，他们说我是昙花一现，配了我一切，那我来终将会实现，因为我跟你是不同背景，现在你也是我的背影，想象家里没有太有钱，一边做音乐一边是有钱。 Siri标还差一点，金钱名利浮现在我眼前，是令我的 club 不想肚子饿，写着我的歌等着我的客，那一点来劝我买的还有剩，愿望真空觉得没有你的份，吸进你的肺怎么可能没有感觉，配上我音乐你会 repeat 好几万遍，每夜人生每夜摧毁我的肺，放开下一页。好久没听到这首歌，下一首。请问你的，我们来买榜一下好了。Yeah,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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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a na na。I'm 上电视，没空看电视，
打开 KKBOX 我的名字又是关键字，不好意思一直习惯出现在歌播放清单， Shout out to all my fans， 一遍又一遍不再让我在你耳边循环。上一张都还没下榜，下一张就准备上榜，我不需要多大的牌，像一样把大车牌放，我爬得太高，高处不胜寒，早知道我就带件外套，高座坐得太久，椎间盘都有点歪掉。 Where I am again， I just went and went and went。Let me know， 一直如来金钱，好像是我有白票，但小人妹妹提名评审是不是有嗑药？ There I am again， we just win and win and win。 他们怀疑我们卖棒卖棒， All day long it's always my song my song， 他开牌行就像在开奖。Oh， 我的天，天天过年， We just win and win and win， 想要买房买房， All day long is always my song my bad， 其实我也不想这样，八张排行 I'll be like 小老鼠闯灯台，所有吃也吵不来。广告我不用买广告，打开脸书每次有报道，看到别人分享自己才想到，不好意思小姐姐，希望你真的能理解，这也配标你送动内文空洞，这次就先不装贴了，拍摄最近通告变好多，都是些综艺节目模仿，学想叫我模仿个小丑，大哥你真的好用，我怎么会叫一个饶舌歌手去模仿一个模仿饶舌歌手的歌手，要么就叫他来跟我背的，要么也应该是他模仿我，爬得太高，高处不胜寒，早知道我就带件外套，高处坐得太久，椎间盘都有点歪掉。There I am again， We're just win and win and win， This goes out to all my exes， Let me know， 一直如来紧张，好像是我有白票，但小人妹妹提名评审是不是有嗑药？ Yeah， There I am again， We just win and win and win， 他们怀疑我们是不是有卖棒卖棒， All day long it's always my song my bad， 开牌行就像在开奖。Oh， 我的天，天天过年 ，We just win win win， 加油买榜买榜 ，All day long is always my song my bad， 其实我也不想这样，霸占排行 ，I be like 小老鼠闯灯台，所有吃下不来。下一首，我很久没唱这首 ，Christy 送给大家。跳出来的那个频率也很高。我的爱，我的命，请你真心对待我的情，我的 queen，
I promise you, girl, 幸福的每一天 yeah, Gotta tell the world 对你的疯癫 yeah, 给你我的真心我的爱和我的命，请你真心对待。他把他女朋友的英文名字写成了一首歌，对，然后那个女生就说Christy，然后他就说Christy，然后他就说Christy，写首歌去告诉你，我爱你不用担心，我永远只会保持距离。能够忍受我的麻烦，有最爱真的只有你。You're the part to say my story， 没别的形容词。I'm no longer alone when you're beside me。我台声优起真的超帅。哎，他们现在在一起，真男人。从我高中的时候，我真的喜欢这对情侣，跟瘦子一样，真男人。这男人就是始终如一。Christy，yeah，Christy，yeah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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给你我的真心，我的爱，我的命，请你真心对待我的情和我的鬼。I promise you, girl， 幸福的每一天 ，Yeah，Gotta tell the world， 给你的疯癫 ，Yeah。我的爱，我的命，请你真心对待我的情和我的苦。I promise you, girl， 幸福的每一天 ，Yeah。Gotta tell the world， 对你的疯癫 呵呵，唱E。这乌龙早无法离开，爱自己和别人期待，时间浮云早已见怪不怪。尝试我与一条苦海，尝试对清末的烦恼，吃着不吃没有过，甚至内心的梦也层出不穷，在夜幕降临后，所谓扭曲的价值观无法逃出无底洞，心中背叛只剩下行尸走肉，内心的阴霾皆为化为尘埃，心中的倒影谁都无法替代，诅咒是你一生之爱，愿你的爱需要更多爱，内心的阴霾皆会化为尘埃，心中的答案谁都无法替代，诅咒是你一生之爱，愿意等待需要更多爱，请重新振作，别为了欲望奔波，失败将会更多的人像是挣脱，情绪不断伸缩，至少只剩过想着脱落，总是低头认错，最想得到认同。虚无缥缈的规则，被我碾碎，像废弃的苹果。将遗憾从容担负，看着自己承受的伤害。开心早已习惯，只是成长过程中必经的阶段。面对众人期盼，努力的成为永不凋谢的花瓣。内心的阴霾皆会化为尘埃，心中的倒影谁都无法替代。诅咒是你一生之爱。愿你等待，需要更多爱。内心的阴霾皆会化为尘埃，心中的倒影谁都无法替代。诅咒是你一生之爱，愿你等待，需要更多爱。或许我没你写的那么简单。来个名场面。或许我没你想的那么奇怪，或许我没你想的那么的坏，或许我值得拥有你的依赖，或许我真的需要更多爱。爱死，超爱披萨里。谢谢米酒，掌声鼓励。
连播，他干嘛连播？等一下，这什么意思？哎、欸，我怕，哎、欸，我怕我网络不好。怎么那么小声啊？哦，嗨，嗨，我在听，我在听妈妈木的歌。哎、欸，我就跟你说，就是他们是真的在一起吧？日月啊，他们根本就真的在一起。我跟你讲，我真的是，我跟你说，他们真的就是在一起。不要再脑补了，不是就真的在一起啊？我哭，我觉得是真的吗？不可能吧。可是真的是很甜欸，我那时候看到我就、哦、他们就真的在一起没？谁会现在三十岁，然后还每天跑去对方家里啊？搞不好我们未来是这样子、啊，没有朋友的话，如果未来我们没有朋友的话，可能也是过这种生活，就是哎、欸，我今天没有人揪，可不可以去你家？应该不会想出我家，我家那么远。我也是，快疯、啊、掉！林杰星根本梦女无法当。哎、欸，我不是，我根本不知道那什么。他从以前就是超级百合咖，好不好？你说我，他现在连三次元，对啊，他现在连超，他现在连三次元都不放过。我现在就是、欸，可是我真的终极日月粉。我看了，对我可以 get 到，因为我就是今天看的。我一开始就是在，我想，就是我刚刚开始看嘛，然后我那时候，我就最近就是很喜欢文青，就觉得他真的太帅。然后后来就今天我在看牙医的时候，我在等，然后我就看到那个，我就看了粉丝剪那个什么，就是日月 CP 的那个什么互动影片，然后就是那个大连大就是大串烧这样。然后我看后面觉得说，怎么可能这样子都没在一起，谁能接受？他就是没有在一起，能浪费自己啊？他们就在一起啊！我跟你说，他们就在一起。我那时候觉得说，就是谁能接受没有在一起的人这样对自己？我就觉得，哇，这一定是太甜了，救命！他们真的超扯的。他们，哎、欸，我跟你说，他们到现在还是这个样子。好吧，那是时候继续看下去了。他们就是跟法决 CP 一样。哦，救命！法决 CP。哎、欸，今天是允觉生日。对啊，今天允觉生日。他们没什么放闪。我跟你说，就是我们 CP 都只刻真的，对不对？什么意思？不是啊，不是真的，只刻真的不刻假，这样是不是？对啊，不是吗？只是锤，就是刻到那种，如果今天对方突然跟我说，比如说张马今天跟我说，好，以后张马长大他结婚，然后他结婚对象是男的，我就哭出来的。你在欺骗我的感情？你不是应该喜欢女生的吗？快笑死！这种感觉，所以法决什么时候剪？我也在等啊，我那时候一直在敲碗，什么时候可以看法决跳夜店？我也想看，我也想看，我超级想看。我觉得比起夜那个夜蝶，可能他们婚礼现场在跳吧。你还跳啊？我是当小花童这样，我在旁边撒花。你不是发文说下次看到我的那件衣服，应该是等我结婚的时候，结果殊不知在法决婚礼上，你就穿黑天鹅进来，然后撒花这样。你是说去他们婚礼，然后去借那个黑天鹅衣服？那你是这样，就是这样边转圈边进来，太笑死了。阿法不是带爵哥去见家长吗？对啊，他们会见家长。啊、哦，磕到磕到。可是他们很久以前就见过家长了。我只知道就是他们在宿舍的时候会窝在一起看 Netflix， 然后我就觉得说，就是怎么会？我 Netflix 都自己看呢、欸，太 sad 了。不够胜利，张爸爸是最大胜利者。的确啊，就是禁爱令，可是没有人说，就是团内没有禁止恋爱啊。对啊，团内没有禁止恋爱，不是吗？我们团内没有禁止恋爱吧？团内恋爱，这个粉丝应该是可以接受的。人家同居生活在起跑点，知道？他们不是我失策了，当初我应该去住宿舍。他们不是一起吗？对啊，因为他们房间不是就那些嘛。对啊，我记得最早以前的宿舍是更挤，就是最早以前宿舍就是诗雨，然后小迪，然后雨晴，然后就是那些人全部还住在那里的时候，两个人是睡一房，哦、超级。我记得他们不是还有什么上下？还有熊妹。对，就是那种好像诗雨跟一家嘛，然后法法跟雨晴，然后小迪跟小晴，然后。熊妹是跟谁家？我在宕机，我在忘记算了。太多人，我早忘记有谁住在那里。哎、欸、，PK 是什么东西啊？
不用 PK，PK 好像是要丢礼物的。啊，那我取消，我按到。不然你觉得 PK 是什么饶舌 PK 吗？你觉得上代不会有这种东西吗？PK 很难，饶舌 PK 是不是？哎、欸、呀，我们今天用、那個、我们现在用这个特效中间当评审，我们现在用这个特效，然后中间有那个来场 PK， 感觉火药味超重。来场 PK 吧。这个特效怎么那么像爆料？马赛克，你看他爆料的马赛克就这么不正经吗？这感觉像那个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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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我觉得很适合我今天穿着的衣服。我觉得也很适合我。这是还不错。不适合啦，我觉得你不适合，你今天穿的不适合。你要穿宽一点的衣服比较适合。地下仔都穿 oversize， 满身换上。地下仔都穿 oversize， 没有人在跟你那个穿那个。因为我今天陷阱妹啊。哎、欸，你的立夏有墨镜哎、欸。你的立夏刚有墨镜。我看到这样子。我笑死。你可要大一点。可以这样玩人家。哎、欸，不对。谁在这种时候送东西？我会挑时间哦。你刚有看到啊？你刚有看到啊？哎、欸，我也要拿其他东西。等我一下哦。我拿我。哎、欸，我今天还在看纪录片，那么感人的要死，不要回我感动。哪来那种？那是谁？那是摘藤飞鸟。救命！我要海员的位置。金属的脸。哦，救命！什么？你先看看。我快笑死！啊，这个海员抽烟 bad， 哈哈哈哈哈！哎，看抽烟 bad 哦，我要疯掉，超无言，疯掉！送一下，再送一下，还有我还有那个。我穿下，哈哈，我笑死，真是呀，我现在一秒一秒约好，哈哈，哦，超好笑，我要疯掉了，哈哈，哈哈，是呀，我也笨，哈哈，哎，为什么你有那个特效超好笑？因为礼物啊。你不要再开泳装的那一页好不好？超级无敌母汤，然后大家要付钱才可以看那个写真集。哦，疯掉！哎、欸，我还有绿草地，哎、欸，我还有这个哎、欸。哦，不是这个，用的应援扇吗？你的应援扇。这个好久以前了。哎、欸，啊，你乌红那只哎、欸。17岁的林杰星尚未知道他以后会变个嘻哈仔，什么乌吼了？我还有这个孩子，哎、欸，这好辣子哦！这不是很久吗？我记得那个甄选你就有了。对，我有绿草地资料夹。哎、欸，这是夏日祭典的吗？对啊，哎、欸，不知道我的那个吊饰有没有？吊饰有点困难，太小了。哎、欸，这个吊饰。哦，我不知道现在还有卖，可是大家可以入手一下。天哪，夏日祭典多久以前的、啊？夏日祭典大概是2019年五六月的时候。哦。确诊？没有，怎么可能？你的无敌星星不是倒霉吗？我知道。笑死！哎、欸，我发现我们根本就不用，就是。去对方家里直播，我们以后就用这个。哦，对啊，这好像我有哎，我上次跟米娜连播，然后就是播一播的时候，然后很好，就是米娜那时候确诊的时候在家里，然后我刚好直播遇到她一直播，然后我就跟她一直播，然后她看起来精神超好。她可能没有对吧？症状。
热。超好看，这个特效爱了。你现在每次直播都用这个？对啊，太夸张了吧！我戴了一个眼镜，然后又戴了，又用这个特效。那意义在哪里？就爽啊！我操！喂，啊？跟我一样，伴随偶像。墨镜仔，我有真的哦、欸 oh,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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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 oh, 欸，哎、欸，我快笑死，这是怎样？超好笑，好好笑哦！我没有关特效啊，我是真的有这个，我是真的是这是特效，哇！你看，这是特效，可笑死！他那个比较透，他就是你可以看到你的眼睛在哪。有点好笑，因为我特效，我特效付费。Yeah, you O A C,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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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 O A C。可是我没有勾芡，真的没有办法骗人的。勾芡，我没有那个金项链，讨厌。你可以自己做啊。特效好真哦，对啊，这特效给拿下来，太扯了。我上次戴我的眼镜，然后有人问我说：“那个眼镜是特效吗？”啊。而且超多人问我，哎、欸，这个好稀罕哦！大象姐姐，超稀罕。我不知道什么正常的特效，我好像就是这些，这个男神 ，gentlemen。哎、欸，你现在看起来超稀罕的。看这个，健身特效，刚刚什么？我疯掉！这是什么？你哎、欸，你知道这个特效很像，你现在看起来很像那个抖音上面，然后那个阿嬷就会用那个特效，然后装可爱，然后还是用安卓手机，然后糊糊的。哦，把墨镜拿掉就还好了，戴上墨镜比较像。阿嬷会戴这种墨镜吗？就是感觉很像那种用那种抖音特效，然后手机糊糊的。兔啊，我属兔。你属兔，你不知道吗？你是属马是不是？没有，我属羊。好吧，差一点。Yeah, you O A C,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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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 O A C。杰星抽烟 bad 啊？抽烟 bad 哦。体验一下。不行不行。那、啊、你还不知道怎么着？不知道。啊！竹马在这，做的是卡四十分吧？四十。竹马，卤肉饭应该是跟某某同一年。什么意思？没有，我在记大家的生肖，因为李梦纯是2002年，所以他跟林雨勋都属马。嗯，我是2003。所以你是属羊 ，yes。所以李彩杰是属猴，猴。所以如果李彩杰要拍那个年女生写真的话，他就要打扮成猴子，是不是？很荒谬。笑吧，我是羊，我要打扮成羊。没找吧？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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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很 chill 的音乐，那就要睡觉了。大家晚安。你要睡吗？没有，我说这个音乐适合，这是我睡觉的时候会播的音乐。差点直接把你挂掉。这是我，我直播完也会继续放这个音乐，因为我觉得就是还蛮舒适的。然后我觉得跟熊在床上就是打来打去这样子，太 crazy 了。换个特效。呼哈嘿 ，Hello， 晚安，杨过。还是个好，反正不是吧？
算一下，小雨是属什么？他是2010年出生，所以是兔、龙、蛇、马、羊、猴、鸡、狗、猪、猪、牛、虎，他是属虎哎、欸。他跟我差太，就是那个、啊、三起神最小那个。哦，是哦，他属什么？虎吗？是哦。是吗？还是我算错？我不知道他几岁啊？他好小哦！太小了。我以为他13岁，他不是13岁吗？另外一个才是14还是13？哦，他只有小学6年级，太扯了。他就是刚开始的晨晨啊。Super small， 反正2010年，哇，杰星他小你7岁，我是姐姐，我是姐姐，可是他应该比你高，看一下身高，哦，是这样吗？好像每个都有150以上，真假？傻眼嘞！20、16、14、11，大家都年轻了，高超多，有人补枪也高超多，真假？多少几公分？不知道，要看一下。可是他小六的身高已经吊打很多人了，真的、哦。因为我小六的时候很矮，嫉妒的部分。是矮的团队会被打，太过分了吧？那。来看那个三级生苏恒宇，姐姐来153公分，哦哦，杰星，那还好，153根本就跟我没差多少，只是数字有差、欸，我们站起来还是差不多，好吧，那个超级比，哼，他应该不会14岁这个话说吧，14岁这个164公分比我还高，太高了吧。我要疯掉！啊，疯掉！大家都那么高兴、啊，有没有在跳动？哎、欸，我要念排名了，要怎么念排名？这里吗？你念啊！哎、欸，你要先挂掉吗？没关系啊，我就直接挂掉啊。嗯，第十名是安，谢谢安。啊，我要帮你谢。谢谢 CK。第八名是日风，谢谢日风。第十名是派大星。谢谢派大星，第二名是谢尔东，第五名是卤肉饭，谢谢卤肉饭，第四名是米酒，谢谢米酒，米酒，第三名是龙和祥安，谢谢龙和祥安，第二名是 Drake， 谢谢 Drake， 第一名是鱼，谢谢鱼，哇哇，谢谢大家，然后嘞，没有然后，哈哈哈哈，谢谢掌声鼓励。笑死，还能，哈哈，他被那个欢呼吓到，他怎么突然有欢呼声？太激昂了，惊声尖叫，掌声响起来，我心能明白，哒。我要下播了吗？他刚刚下了呗。啊？下。下了呗。什么？我说刚才第一句唱下了呗。下。我要下了吗？下了呗。下了呗。我的是下午5点起床。But I'm gentleman， 优雅带点礼貌。拜拜，拜拜，耶！关了，怎么关了？哦，赞。Let me play these.
啊耶，不分昼夜。好，我们就唱最后一首歌，我们就关，我们就唱刚大家说有人说很晕的那首《都市问题》，我就唱完这首，然后我们就关了。嗯嗯，最后再献给大家这首《Caper》的《都市问题》，希望大家可以早睡早起，身体好，送给你们。嗯，最后一首歌。就像是太多日落和闪烁的灯牌，它封存的爱不因为二十四小时都不开，下雨天没人能撑把伞，也没什么依赖。 Oh my city city，像被无数道蜡笔涂满的星星白纸，他的一举一动温柔语气像电影的台词，抛开那些虚情假意，扔掉无聊的态度，你该学会不顾一切成为我亲密爱人，你在我的闪光的 baby I don't care， 那些世俗的眼神 I don't care say。当你正在犯错 baby I right here， 当你想要放肆 OK I right here say。这城市太多欲望和闪烁的灯牌，它封存的爱不营业，二十四小时都不开，下雨天没人能撑把伞，也没什么依赖。 On my city city。窗台等我，你浪漫旁白，我来抚平你受的伤害。你的美不知化妆台，这些流言蜚语太苍白，我是沙发等你坐上来。为你按下快门，做我亲密爱人，把抓紧我的领带。别让那些坏人别给他们看门 ，Your body's not a toy。紧紧依赖，把你感情就遗失在我的口袋 ，My city life。就像叫不醒的爱，它就像要不来的债，它就像被敲住的门，好像在它家里也在下雨，熄灭太阳，慢慢熄灭太阳，慢慢熄灭太阳。You know the city light, what can I say, light, what can I say, light? You know the city light, what can I say, light? Oh.热烈的爱燃烧在寒冷的季节， Don't be freezing baby don't be freezing、yeah. 也许时间会磨平这一切， But baby you're not waking baby you're not waking、yeah.